以下热门精选由 TiVo 替您录科技提供。爱看就存，想看就播 TiVo。你有想象过当2次元的人物跳出来变3次元时会是什么样的情况吗？近年来有不少的动漫电玩改编成影视作品，满足各位的内心想象哦。本周 TiVo 聚焦宅宅异想世界，就为各位收集许多改编自动漫电玩的影视作品，类型多元丰富。要知道，宅宅的世界可也是博大精深呢。首先，改编自日本同名漫画的《绝对 Darling》。总是与爱情擦身而过的小飞，决心定制属于自己的绝对 Darling， 却不知道青梅竹马的忠实悄悄爱着他。夹杂在人与机器人的三角爱恋，小飞该如何是好呢？你小时候玩过《魔宫帝国》的格斗游戏吗？改编自此的同名电影，带你回味过去在游乐场玩乐时的回忆，看看游戏中的人物化为真实，展开一场场激烈打斗。首播带来改编自村上春树的同名小说《挪威的森林》，在披头四的音乐旋律中，伴随着松山研一的心灵去体会爱与孤独。如果有一天你连自己都不是的时候该怎么办？刘恩尼逊主演《狙击陌生人》，在危机四伏中试图夺回自我。儿童教育推出公共电视2连发。公视全新推出《我用相机看世界》，由李康怡主持，号召多位摄影师参与教学，并借由摄影开启孩童对周遭世界产生不同的看法。新一季留言追来咯！除了少婷和小兵之外，这次还加入了武雄和班杰，人多就是力量，一起用科学的方式揭破每一个留言的真相吧。科学新知，这次要带给你运动大实验。节目将从严格的科学角度检视各项运动，搭配精彩的电脑动画和高画质影像，对各项运动进行前所未有的深入探讨。全新一季愚人的搏斗来咯，在白令海峡的战斗总是未曾停歇。为了寻求最肥美的帝王蟹，你准备好跟着捕蟹船一起出海战斗了吗？宅在家不出门的你，不知道该看什么好吗？那就跟随着我们的热门精选影片，找出能够打发你时间的选择吧。TiVo 热门精选，我们下周见喽！